播吗？现在所有东西都要香菜一下。可以全部都香菜吗？不香菜不吃。女友给你情人节大惊吓，我很想知道什么大惊吓，是就是还没满18岁可以听的那种大惊吓吗？还是要成年才能听的大惊吓？是哪一种大惊吓？你上班等于手机离身，真的假的这么严重？你上班是怎么样？你该不会是那种什么工厂要手机收回去，然后还要贴贴纸吧？你知道我之前活动有一次工作，它就是因为它是那种就是科技的那种厂区，它就是说我手机它会把我贴住呢，就是那个镜头啊，前面后面全贴了。左边你也想加？在美国工作吗？来玩，不能说工作，工作比较敏感一点。你们直接软体锁镜头哦，用软体啊？把我的眼睛、嘴巴也用黑色胶布贴起来，这感觉是要去园区了吧？呀，昨天的香蕉奶茶好喝吗？好喝吗？搞出人命是怎样？是有受伤是不是？是不是不小心受伤了？